大家好，我现在来到云南西双版纳的水果批发市场。听说里面的水果品类很多，有很多猎奇的水果，我准备买一点以前不经常吃或者没有吃过的那些尝一尝。走吧，进去逛一逛。80块钱一公斤的长饼。这什么长饼？我靠，这回来了，外面太热了，赶紧回到房车，空调打开来，爽一下。哎呀，把它打开啊！好了，我这次买了7种水果，有些是我吃过的，有些是我看过没吃过，有些是我没看过也没吃过的。那我一一尝一下。不管怎么说，这些应该是平常的水果店就比较少见。这个是人参果，这个是鸡蛋果，这个是甜心果，这个是赤角瓜，这个是红玉芒果，这个是红皮香蕉，这个是蛇皮果。先尝一下这个人参果。我印象中那种人参果就是超市里，我们那边超市有卖的，就像一个小娃娃脸的那种人参果，是那种瓜。如果我之前没吃过，怎么有一种不是很甜啊，我不知道是不是我这个买的不是很甜啊，有一种吃番茄的味道，第一口有一种那种番茄的味道。它里面是这样子的，皮不能吃，我刚刚咬了一下它咬不动，反正不是特别甜，味道也就一般吧。这个是鸡蛋果，它里面好像鸡蛋黄啊，看上去就好软软绵绵的，感觉水分很少，像吃板栗的那种感觉，就很粉的那种板栗，也是微微甜。哇，好干啊，感觉这感觉像是主食，但是我觉得不难吃，这个比那个人参果也好吃。这个真的超像土豆的，这个是我以前没见过也没吃过的，叫甜心果，里面的籽很像释迦。怎么颜色是这样子的，会不会坏了？没有挺甜，都是微微甜。有一点点释迦那种口感，就是绵软中带一点沙沙的，这个籽真的超像释迦的，啊，这味道好难形容啊！现在来吃一下这个，这个我之前吃过，是拍箱的时候吃过，就是好奇买来尝一尝，这个口味，闻着就是一股青瓜的味道，尝着就是一股青瓜的味道，还有点酸，它这个网上是说需要搭配蜂蜜吃的，一般你买这个他会给你几包那种小的蜂蜜，因为它真的一点都不甜。哎，这个就是你们去买一根黄瓜闭着眼吃，它就是这个味道。这个吃法应该是把它上面切一刀，用吸管吸的，我是直接切开来给大家看一下里面是怎么样的。先来尝一下这个红皮香蕉，我每个都买了一点点，还好那个老板娘是卖给我的。这个红皮香蕉原产于马来西亚的，它的果实就挺大的，你看比我们普通的这种黄皮的香蕉要大又粗壮。这么难掰啊，难不成没熟吧？说是这个红皮香蕉要比正常的那种黄色的香蕉果味要浓的，没感觉出来，还说有那个淡淡的兰花香，也没感觉出来，倒是挺软的。这香蕉
照射里面泛黄了，正常的黄皮里面的是白的。我今天的晚餐就是吃这些水的，把这个大芒果吃下去肯定足够饱了。这个我之前在三亚的时候看到过，没买过，我是觉得它红色的皮很好看，所以我想尝尝看。但他们那个市场卖的最多的是那个大青芒。哇，好甜啊！这个蛮甜的。大吃芒果可以这样子，先把这里给切掉，中间是那个核吧，你避开那个核，这样挖着吃，变成一个芒果船，特别干净。现在来吃这个蛇皮果了。蛇皮果我也是好久没吃了，我第一次吃是在泰国的时候，也是抱着试试看的心态吃了，我觉得挺好吃。但是这个蛇皮果它的口味评价是两极分化的，喜欢的人很喜欢，就不喜欢的人也不喜欢。你看它的外形啊，真的很对得起它的这个名字的蛇皮果，很渣的。这个应该是从泰国那边进口过来的，好渣。你看里面两半肉，像两个屁股蛋，里面是红红的。我之前在泰国吃的好像是白白的，不过这个可真是费劲啊。痛苦面具，好酸啊。我知道它是会有点酸涩的，但没想到它这么酸。正常我在泰国吃的是有一点点酸酸涩涩甜甜的。这个好酸啊，感觉不知道是坏了还怎么样呢，发酵了。这个真的好酸，太好喝。它的核是这样子的，这个里面有三瓣，还是挺酸的，但是它我喜欢这个酸。这个含钾含量很高的，果浆含量也很丰富的，就是对大脑有益，也被称为记忆之果。多吃点这个对大脑有益。我这次买的这些水果，我觉得最喜欢吃的还是这个蛇皮果，然后那个芒果，然后鸡蛋果也可以。最不喜欢吃的就是这些。你说这种水果冷门是有冷门的道理的，就是没有西瓜、榴莲这些好吃受欢迎。好了，今天的西双版纳市场猎奇水果试吃就到这里了，我接下来把这些吃完，应该晚上不用吃了。拜拜。